临江仙，五代徐昌图。饮散离亭西去，浮生长恨飘蓬。回头烟柳渐重重，淡云孤雁远，寒日暮天红。今夜画船何处，潮平怀月朦胧。酒醒人静耐愁浓，残灯孤枕梦，清浪五更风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喝完饯别酒，友人们终于挥手别去，常常怨恨这种漂泊不定、短暂虚浮的人生。回首看到如烟似雾的杨柳，早已遮断视线；往前看去，风轻云淡，孤雁远征。孤单的寒日傍晚，天空一片红润。今夜画船将停在什么地方？只怕夜间潮平水落，泊船岸边一片清月迷漾。到九霄人也醒时，那种愁绪倍加难以排遣。蜡烛残尽，孤枕难眠。五更时清风吹来，激起点点浪花。